我决定。跨性别团体欢庆法律首胜，因为台北高等行政法院23号针对一起户政事务所拒绝性别变更登记案件判决违宪，也就是说台湾变性登记条件首次大松绑。看病的时候，如果有一个符合你性别状态的证件，我们不用担心说因为被使用了一个错误的性别称谓而不敢到诊间报到。跨性别者对这次判决吐露心声，因为一名生理男性小一2019年向桃园大溪户政事务所申请性别登记变更为女性，但户政事务所却认为依据内政部行政命令必须提出精神鉴定以及变性手术证明，因此驳回申请。小一不服，提起诉讼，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判定相关规定违宪，也就是户政事务所必须让小一性别变更为女性，是把手术要纳在生活的目标中，并且有非常强烈的想要更换性别，判决结果帮助了像我这样子的人。台北高等行政法院表示，因为依据大法官历次释宪，宪法维护个人性别自主权，性别归属并非权依外部性征，而应容许事后自主变更，因此内政部对于变性登记条件的行政命令首招判定违宪。然而这样子的规范只有规定在内政部的一个行政命令，并不是一个法律的规定，限制的人民没有办法去做性别登记，因此认为这个内政部的行政命令已经违宪。只是消息一出，民众议论纷纷，有网友认为绝对会有人用来躲当兵，质疑难道说自己是女的就能去女厕吗？甚至批评如果法律认定如此，那干脆全面废除男女好了。变性登记条件松绑，当事人获得更多的自主选择，但是外界对于性别的争论并未停歇。记者谢宏儒、黄玉兰台北采访报道。